再来关心咱台湾的消息，美国智库传统基金会发布2021年经济自由度的指数，台湾伫184个经济体内面排名第几呢？第6，赢日本、南韩，这嘛是27年来上好的成绩。学者是认为讲，廉宁政府司法的效能受到国际肯定，亦无投资自由、金融自由依然有进步的空间。嘛建议讲会使学头一名的新加坡发挥放较跨放较能力。李伟嘛认为讲，除了鼓励外国人来台湾投资，嘛应该规划综合园区，吸引更较侪台商回流。海外公司投资台湾，政府希望会使加投资，不过台湾的投资环境敢有好？美国智库传统基金会发布2021经济自由度的指数，台湾第6名，赢过日本、南韩，嘛是27年以来上好的成绩。我们整个排名还算是前面嘛哈，但是其实还是有一些，尤其是金融跟两岸，我觉得这方面受到的这个限制是比较多。在指标当中，台湾的联宁政府司法效能受到国际肯定，投资自由、金融自由和劳动自由各有进步的空间。学者建议台湾会使和第1名的新加坡学习，互规定较松，互外国人方便投资。希望说政府能把规划出一个综合园区，对他们来讲，如果一个群聚效应的话，对他们会比较有那个兴趣说啊，伊嘛底下投资，啊我嘛等下介大家拢去做伙安尼。立委嘛开公听会，邀请学者专家和世界各地台商讨论成立世界台商综合园区的可能性。毕竟除了吸引海外资金，若是真有实力的台商愿意互更较侪资金返来台湾投资，对台湾嘛会更较加分。